伙伴们，那是不好了，蛋仔岛危险危险！在蛋仔岛出现了一只恐怖的怪物，它会在玩家蛋仔正在玩耍的时候，突然从蛋仔的身后出现，扑到正在玩耍的蛋仔，然后张开大口把玩家蛋仔吃掉。你们难道不好奇这只出现在蛋仔岛中的恐怖的怪物，它究竟是谁吗？众所周知，蛋仔岛上非常好玩，蛋仔可以抱起其他蛋仔交朋友。如果你在蛋仔岛上也抱过其他蛋仔，那么请点一个赞。根据我和学姐的研究，我们发现蛋仔在蛋仔岛上可以玩的项目非常多。比如说，玩家蛋仔可以在蛋仔岛的水池中，从水池中摸起一条鱼，把它举在自己的头顶。玩家还可以在蛋仔岛上找到鸭子温泉，跳进温泉中舒舒服服地泡一个澡。对了，小伙伴们，你们是关注不了我的，因为我设置了只有蛋仔大神才能关注。不信你可以试试。Later. 那么蛋仔岛中出现的这一只恐怖的怪物，它会从玩家蛋仔身后突然出现，把蛋仔扑倒在地，然后吃掉。这只恐怖怪物它究竟是谁？今天我和学姐在蛋仔岛上发现了这只恐怖的怪物，它也是一只蛋仔，但是它有锋利的爪子，看到蛋仔时它会流口水。此时此刻，它立马就要把前方正在蛋仔岛玩耍的小红帽蛋仔给扑倒在地，然后吃掉。并且我和学姐在蛋仔岛找到了它，它的名字叫虎皮卷大灰狼，它很贪婪，口水一直在从嘴中流出来。所以说，小伙伴们，蛋仔岛危险危险，在玩耍时你们可一定要小心，千万不要被从身后突然出现的怪物虎皮卷大灰狼扑倒在地，不然你的蛋仔就会被虎皮卷大灰狼直接吃掉。小伙伴们，你们知道了吗？